95型榨油机调排的拆线，卸下调排骨圈，用铁棒的一端从侧面抵住一根调排，用手敲击另一端，将一根调排打出，其余调排将自动松散下来。95榨油机调排的安装，将调排圈立起，待出油槽面向下，把调排整齐地排列在内壁上，待深油槽的一端朝下，两个调排的深油槽面不能对着放在一起。最后一个调排用金属棒打入，若调排松动，可以在调排之间加铁皮，使调排紧贴内壁，达到用手摸内壁无凸起现象为止。